这一次在大阪的青旅就住1晚，这种细长条的有4、5层吧，好像。这家青旅是真的很窄，我早上把我的行李放在这里，现在就是可以自助办理入住。2楼有一个很小的公共空间，基本上就可以接水，有冰箱、微波炉。这边有一些椅子，以及可以看电视。这家青旅是我这几家里面住过最小的。3楼全是女生宿舍，这里大概有14个床吧。今天睡在301B，很让人伤心的是，这个进门的位置肯定有人进进出出，估计会很吵。唉，算了，最后1晚了。大阪就是非常大城市的感觉，跟京都的风格完全不一样。这里就是心斋桥，在各大社交媒体上看到最火的图片就是这个人了。来参观一下南波八坂神社，它很神奇的就是一个，应该怎么描述呢？张着大嘴。这个神社也比较小，主要最有特色的就是这个，是狮子吗？就它的眼珠子特别有意思，它的眼珠子有点像玻璃还是塑料，会反光。你可以透过它的眼珠子看到下面的很多人的影子，你就觉得它好像就是神明的那种感觉，在看着我们这些人类。大阪的感觉就像是大都市，我觉得没有特别好玩，但是特别好购物。这个冰箱贴我觉得超级好看，专门跑过来买。但是它旅游限定款就没有很好看，所以不想买。竟然是灰色的。今天早上大阪下雨了，出门就是看到一些花花绿绿的植物，心情很好嘞。今天早上我看了2个行程，一个是去四天王寺和旁边的动物园儿，应该是比较小众的动物园的话，还有一个呢是去大阪城河旁边的一个博物馆。就在我纠结的时候呢，我甩了个骰子，骰子提示我去动物园，所以今天的行程呢，大概先去那边逛一下。他们的垃圾车很可爱，是蓝蓝的，上面还画了很多图案。就大家把垃圾呢放在路边，他们开车过来遇到的话，就直接把垃圾放到后厢去。有一些路口的设计是很有意思的，它就是车全部都是红灯，但是人行横道全部亮起来，所以你可以横着走、竖着走、交叉走都行。刚刚往脚下一看，发现哇，它的窨井盖都这么漂亮哎！谷歌地图愣是把我从后边导航导过来，然后还走到了一个墓地之类的地方吧，有一小小害怕。我之前以为这个景点应该会有很多人，来了之后才发现人真的很少。我觉得来大阪可能很多人都在购物，所以景点就还行。这一块区域应该是属于它比较核心的部分，就是参观的话是要付钱的，500日元，也就是它那个地图上这一块的位置。但其实它旁边那些呢，应该是免费的，因为刚我在外围稍微走了一圈，有一些地方也没进去，感觉还是不错的。天王寺参观完了，这边就是动物园、公园，还有美术馆，不如就顺带再去参观一下美术馆吧。现在走到天王寺公园，闲逛一会儿，因为美术馆就在里面，真的很神奇。我不得不说，日本的鸽子真的一点都不怕人，
它可以在你旁边吱吱吱吱吱，然后你走过去，它也不会一下子惊吓到飞起来。我老远看到这只鸟，我以为它是个假的，没想到它才是真的，它还会动。这美术馆的环境也太好了吧，背靠着一个公园，绿得很，然后转头这边又能欣赏城市风光。单独参观美术馆是500，参观这个花园是100，所以买了一个一起的票就是600块钱。它是个博物馆的建筑，用的是那种白色的石头，看起来就有点高级。欣赏一下大阪的杨花。这是大阪的宝儿，叫做青铜镀金银羽人。天哪，美术馆的扭蛋机都太好看了吧！我刚刚竟然扭到了我最想要的这个啊，好开心！这个花园呢，如果你单独参观，它是要花300的，但是如果你跟美术馆一起参观，它就只要100了。它和美术馆是分开的2个部分，只是说它俩连在一起，所以整了个套票。这么一看呢，还挺大一个的，基本上美术馆在这儿，后面就是这个花园了。这小房子真的超绝！你进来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你可以透过窗子去观赏花园里面的景色，给人的感觉就像在看一幅画哎！天哪，太有意境了！这个庆泽园也太棒了吧！还能在它的小水潭里看到博物馆的倒影。日本的枫树是真的很多，我感觉不管在大大小小的公园还是山上，都是。所以我觉得红叶季的时候应该会超级好看啊，因为你不管走在哪里，都能看到各种不同颜色和层次的红。本次日本行的最后一站是动物园，它这个动物园好可爱呀，还有一些关于动物的情报，应该就是讲它这些动物发生的一些什么事情吧。就熊啊又怎么样啦，它的日常又如何啦。这个厕所的标志我又觉得很可爱，小孩咪、女咪、残障咪和男咪，哈哈。哇哦，是这样喂饭的。有一只企鹅想要越狱，被我抓捕。嘿嘿。刚刚看到那个企鹅，我都惊呆了，它竟然是露天的。我就觉得这气温不是很高吗 ？OK， 又长见识了，就是有企鹅是喜欢生活在温暖的地方。这是红宝企鹅，只有一只在游水。哦，好神奇！我们在水下哎，怎么办？动物园怎么都那么好玩啊？天呐，企鹅走过来是海狮哎，看他表演。陆地上看它的生活环境也觉得很不错哎。到饭点了，好乖哟。好像是小鱼是吗？哦，对，小鱼。表演个厉害的。你看让他回来他就回来了，让他去他就去了。哦天哪，太乖了。那我们去那边看看。跳。哦，他会先下去再上去。厉害厉害厉害。这个鸟园的入口
还展示了很多小蛋蛋，也是可爱。重点是他还弄了一个真的模型蛋，应该是让小朋友可以钻进去感受一下和拍照，很有意思。不得不说，这个鸟园的自然环境是真好啊。一抬头才发现，这里每一棵树上都蹲了一个鸟，笑死了。我感觉它们虽然被关起来了，但是在这里飞来飞去，好像还挺自由的样子。这也太好笑了，说人家鼻子黑，这个呢是打了个耳标，这个是耳朵上有一个小口，你就可以通过这些特征来识别，分别是它们3中的谁。这鸟好神奇啊！它睡觉的时候脖子是枕在它的身上，而且它只是单腿站立，2只腿不会更好吗？这一片区呢，主要是非洲主题的动物，就感觉它这一块的设计真的很非洲。它这里的动物看起来都被养得很好，就是毛色非常的光滑。这个动物园还有很神奇的一点，就是它真的没有那种动物的臭气，就跟逛公园一样，没有什么特别的气味。至此，我的第一次出国旅行和第一次来日本旅行就圆满结束了。走的时候呢，它又开始下雨了。非常完美，在这个过程中没有一点雨，天气都特别好。好吧，那我们就下次再出去玩吧。太好了，最后买了几盒生巧，把我所有的日元都花完了，完美。